先针对昨天4月19号年金改革的抗议民众在立法院附近有一些抗争的一些波及，那造成的是蓝绿的立委、国会助理、记者遭受波及。我想，中国国民党很正式的要呼吁，面对抗争，蔡英文总统请先谴责，应该先谴责在野时的蔡英文主席。昨天终于等到蔡英文总统的发言回应，但是却不是以同理心，也不是以站在总统高度的包容，而是仍然用一贯式的非我族类、其心必异的方式在做二分法。请问蔡英文总统，难道支持政府的你就跟他说谢谢，不支持政府的你就说要严办？这就是蔡英文总统你巩固政权的最后手段吗？最近网友在疯传时任蔡英文担任民进党党主席时候的发言，我们先请各位媒体朋友看一下那个时候的相关影片，这个也是最近网络上、赖上都疯传的一段影片。好的，我想这段影片简单的说，就是蔡英文总统在时任8年前，不过也就是8年前，担任民进党党主席的时候，在街头上的发言，当时慷慨激昂，当时义正言辞的说，逼着人民走上街头，限制人民言论自由。扼杀人民游行抗议的空间，这个才是暴力政府。对比这几天的发展，不觉得时空错乱，不觉得讽刺吗？而这也被网友们当成了上街头抗议的圣经，因为毕竟这是现在贵为总统过去所说的言论。如果蔡总统所讲的抗争就是剥削的行为，那么不过数年，同一个人可以有不同的价值观、不同的脑袋跟不同的发言，难道这就印证了绝对的权力使人绝对的腐化吗？再来，过去因为抗争而做人身攻击的始作俑者更是民进党，包括2008年陈云林来台时被包围抗争，民进党籍的立委王定宇推倒张明清，蔡英文你带头激化仇恨，当时的你怎么一点也不觉得这是剥削的行为呢？而当民众陈威霆抗议，把鞋子丢到刘正鸿的头上时，怎么都没有听过在野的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出来谴责暴力呢？这代表了过往喊得很好听的公民自由、主张人权，就只是成为了成就蔡英文执政的工具。上任以后，你就换了一张嘴脸。如果今天蔡英文总统，你对于我国国民都可以采取2套标准，面对过往的自己都不能诚实以对，身为人民又怎么能够相信现在总统讲的转型正义不会是下一个争权夺利的口号跟工具呢？最后，中国国民党要强调非暴力抗争是普世价值，但是如果蔡英文总统你不先谴责过往脱序的蔡英文主席，如果身为过往蔡英文主席的脱序行为你不愿意道歉的话，那台湾社会将永远没有办法进步。而身为在野的中国国民党要提醒您，一个口说谦卑却态度高的政府，
民众的怒火跟抗议将会持续的如影随形。请教各位媒体朋友，针对我们第一段的记者会有没有相关的评论或是提问？好的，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很快速的还有另外一个议题，我们先做一个记者会的一个说明。